黄金黄的，姐姐，它为什么金黄呢？它的黄体酮它是比苦荞茶好很多，而且呢，它是入口随香，到我们嗓子里面这里，它是可以帮我们印这个。姐姐，你再看一下我爷爷的发质，姐姐，你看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我爷爷的发质，还有包括我的头发，姐姐，经常掉的比较多的，经常呢这里嗡嗡响的，阿姨要记住，每天喝上2杯。就是说1个礼拜，姐姐你就知道了，可以煮可以的。就是说我建议你们用这种烧水壶来煮。姐姐，我们这个呢叫菟丝子，它一煮它就会吐丝，它的味道它有一点点薏米香的味道，它的味道很香。姐姐，你们不要看它是菜种子，它这个呢不叫菜种子，它叫菟丝子。阿姨能看清楚吗？我们每一次放这么多就行了哦，不要放太多。小糖人可以喝的，平时呢不敢吃糖的，不敢吃油油腻腻的都可以喝。阿姨，你们今天拍到的都是买半斤送半斤，然后呢49.9块买半斤送半斤。哥哥姐姐叔叔阿姨都拍到了没有？没有拍到的，你们再打个没拍到。姐姐为什么要叫你们多喝点菟丝子呢？哥姐姐你们看。它可以帮助到我们清洗所有的脏东西，哥姐姐你们看到没有？它越清洗越干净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我再给你们看一下，姐姐，我再加点色素到这里，姐姐你们看一下，它加不进去了，为什么呢？它可以帮助到我们穿了一件衣服在里面，我们外面呢穿了一件衣服，但是里面没有穿。哥姐姐，我们想不想把我们的身体修养的越来越好，保养的越来越健康？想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。来，阿姨、叔叔阿姨，今天买半斤送半斤。来，再给你们上个5单，5、4、3、2、1。然后呢，你们收到货，叔叔阿姨，你们要记住给我做好评，因为这种东西你们在外面是买不到的。3、2、1，姐姐拼好手速，拼好网速，已经上车了。今天呢，买半斤送半斤，49.9块。平时我们卖的是49.9块，哥姐姐已经上车了，我数5秒钟。阿姨，菟丝子它叫菟丝子，然后呢，对我们的人体，姐姐，这里我们人体这2个部位，姐姐，它是非常重要的。平时晚上呢夜尿多的，然后呢晚上呢不想睡觉的阿姨，还有这个掉的比较多的，然后呢这里呢哥哥姐姐经常呢早上一起来刷牙。这样的姐姐记住，我们这里呢东西装的太多垃圾了，一定要记住，我们把我们这里装饭的东西把它清洗的干干净净，我就看你们吃饭有没有胃口。很多人说你吃的太快了，姐姐，因为我吃饭有胃口，所以说呢我才吃得快。然后呢姐姐记住，我们每天喝上2杯。来，我数5秒钟，还有多少没有？哥姐姐，我数5秒钟，5、4、3、2、1，下车了。姐姐没有拍到的不要怪我。平时姐姐要记住，我们平时早上起来一刷牙，有的人呢那个牙膏牙刷一到这里呢就感觉有点东西了，要注意姐姐，它不是说我们嘴巴出现了问题，是我们这里出现了问题。姐姐知道没有？为什么我们装饭的地位中出现了问题呢？姐姐，你们天天吃，姐姐吃了大鱼大肉，为什么天天吃大鱼大肉？吃了大鱼大肉到我们身体里面有没有一点点积碳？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就像我们平时装水那个桶装的白水，我们平时一洗它都会有一点点那个一开的，是不是有那种脏东西在那里？何况我们每天吃的东西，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我们每天吃的东西都不一样，有蔬菜水果这些不要炒哦，姐姐，这些东西不要炒，它叫菟丝子，它不叫苦荞茶。来，姐姐，我数5秒钟，5、4、3、2、1。哥姐姐，这种东西它是大自然生长的，它不是，而且呢它是大自然生长的，姐姐可以喝的，拼好手速。来，姐姐，我再给你们说一下，我数5秒钟，我下链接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下车了，姐姐。来，我跟你们说一下，刚刚拍到的阿姨，你们打个1，我教一下你们怎么吃，怎么用。阿姨记住，看到没有？这种杯子，阿姨拍到的打个1。用这种杯子，姐姐看到没有？我们放这么多就行了，放这么多。然后呢，明天发货，姐姐放这么多就行了，不要放多。然后呢，用开水，一定要用开水。
一定要用开水。我们每一次呢，大概就是喝2杯，姐姐一次就是一天喝2杯就行了，看到没有？泡起来，姐姐看到没有？你们如果说呢，我们有养生壶的阿姨，有这种养生壶的，我建议你们用这种养生壶来煮。